荆门送别李白。渡远荆门外，来从楚国游。山随平野尽，家入大荒流。月下飞天镜，云生结海楼。仍怜故乡水，万里送行舟。李白写这首诗之前，一直生活在四川老家，对家乡的山山水水怀有深挚的感情。这次离别家乡，轻舟东下，渡过荆门，准备实现自己的理想抱负。这首诗的大意是：乘船远行，路过荆门一带，来到楚国故地，青山渐渐消失，平野一望无边，长江滔滔奔涌，流入广袤的荒原。月映江面，犹如明天飞镜，云彩升起，变幻无穷，结成了海市蜃楼。故乡之水，恋恋不舍，不远万里，送我行舟。渡荆门送别，唐代，李白。渡远荆门外，来从楚国游。山随平野尽，江入大荒流。月下飞天镜，云生结海楼。仍怜故乡水，万里送行舟。